林来的朋友，这野马也帅，说后面有一。哎呦，感觉已经听到了，超的明显。我们现在把后面都开下来了，真的进去，再试一下。OK， 好热，对，要导出一个所以然。声音从这一块里面发出来的，能拉的、能抓的，我都全部看过了，基本上不是那个问题，所以我可能要改变一个方向，我要从下面内龟板的那个地方把它拆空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试车，做了一些小小的改变。现在那边还是被我们拆开了，拆开的更清楚。好，我们去搬箱子。后面掉掉声是不是没了？其实我只有做很简单的事，惯用泡棉双面胶又出动，切车牌的那个，两个东西啦，就是这根刹车油管，因为你车在震动的时候，它会这样哒哒哒粘起来，让它不要具有共振。再来就是它，好不好？我的叮当哦，只要它会动，它就有可能去撞到，就会听到扣扣扣。今天为了查这个声音，我们做了多少事情？这都是车台，它都焊死的，我不可能把它拆下来看嘛，所以就一个一个去找它。所以你说修车到底有没有很难？其实你只要有心做这件事情，我都觉得它不难。